哇塞！过去，我们在楼下吃过饭了，专门到楼上来看日落了。这个我妈他们这房间正好对着西面，我天，这个日落！这条路通往的地方，是否有一道光？还是想面对这沧海，只能随便想象？再一次飞奔在路上，抛开一切伪装。经过那往日的村庄，发现原来满天星光。今天这边的风巨大，6、7级。现在房间里今天就出门了。这也是我们找了一个民宿，也是房东把那个房间密码给我们了，还不知道怎么样。然后上去看，太大了，看我都刚才喜哥的帽子吹飞了，我爸那帽子也摁着呢，我现在也一只手摁着帽子呢。风太大了，跟风太大了，边6级风的感觉。这是个双人床。这厨房家务事儿可真全，盘子、碗、锅、电饭锅什么都有。然后有一个小冰箱，做饭什么都齐全。能看到海啊？嚯，哎，还可以。就是这儿，这个门这儿没锁。有点海景。今天刮大风，这个海是这个颜色。还行，这是一间，我们这次订的民宿是订了两套。那间呢？还在别的地方。这是双床，那个是单床。啊，对，哎，这个景儿比刚才那还好。啊，哎呀，这个好。是吧？啊，这个还更好。这个方位不一样，朝向不一样。这是在城市的，你那个任务。这个朝向。这是2个朝向。这边你那个做饭的东西少点儿。这比住酒店强多了。做饭可以跟你们这个拿上来一块儿。有洗衣机，有空调。今天这个外面风实在太大了，然后真是能给我们这体格子能给刮跑的这种程度。而且这周边也没什么吃饭的地儿，叫外卖都很少。所以齐哥自己出去转了一圈，然后说买了点这个当地的还特色。我天，这拌凉菜，这都啥呀？这个是什么？不知道。哎，闻着还挺香。大名鼎鼎的莆田卤面，这个是炝肉跟，这应该是炝肉，这个是炝蛏子。这不撑的吗？这大风天自己出去拎的。你知道这个叫什么吗？这叫网红卤肉店里买的小凉菜，自己那名儿就叫网红卤肉店。网红卤肉店。我们现在是在湄洲岛对岸的一个碧桂园的一个民宿里头。然后但是今天这风太大了，我们可能要先，反正也不赶时间，这住宿也不贵，我们就先住2天，然后等天好了我们再出去玩去。先在这里面先住住，但是就这周围吃饭不太方便。今天先这样吧，外头风实在太大了，我都不敢出去了。这个自己去还挺有成绩，还真买着了。他这边楼盘周边住的人也少。其实那条街
有超市，有吃饭的地儿，其实还有国美电器呢，不会像市中心那么方便。啊，但是也但是说基本上有就是说一些基本的生活，它还是能保证。那就好。它这个小区楼挺多的，入住率不高，因为毕竟这海边嘛，它是属于度假区，现在还不是那个旺季。不过我刚才买吃的时候，在等的时候跟老板娘她聊天，春节的时候这边的入住率特别高。那肯定的，这就度假区嘛。叫我爸我妈过来，他们住楼上，然后叫他们过来，叫他们下来吃饭。哎呦，你真热闹，你真热闹。我们现在俩人一趟，挺多的吧？远吗？这天津王炝肉呢，我买之前我查了一下，说是100年老店，但是这肯定是分店啊，这个不是总店啊。这个叫莆田卤面，这个叫炝肉，这是炝蛏子。我看炝蛏子，炝蛏子，这是没主食。哎呀，哇塞，这个米线真更细！天哪，这我见过最细的米线了，头发丝儿一样。这我头一次见。这个呢？这是炝肉啊，都是一样的米线。这米线是我后加的，人这本来是个菜，但是你也能加米线，因为我怕光是菜，咱们吃不饱嘛。看看这个，我这筷子是新的啊，没用过。这个是莆田卤面啊，这个哎呀，赶紧吃，都坨了吧？这个快点吃吧。赶紧吃，赶紧吃。那看着不错，看着不错，可以。这适合我妈吃，这个都不用带嚼的。这个丸子是豆腐做的，我感觉就冻豆腐那味儿，是不是？吃起来就是冻豆腐，里面有点肉末吧？有肉末吗？我没吃出来。有点。之前跟这边房东聊天，他们说这边的房子，如果你要自己带铺盖的话，可能租金1个月是900到1000。我们在楼下吃过饭了，哇塞！过去。我们在楼下吃过饭了，专门到楼上来看日落了。这个我妈他们这房间正好对着西面，我天，这个日落。这边正好是西面，这个景色还是不错的。